好，我们要计算我们要判断这个序列啊 ，2n 除以 2n 阶乘，好，它是收敛或发散。那如果收敛的话，我们要把它极限算出来。好，那这一题我们要用甲几定理来做。那我们要先分析一下。好，在这边，稍微往下拉一点啊。二的 n 次方除以。2的 n 次方，我们把它除以 2n 阶乘。好，那我们把它写出来应该这样。分母的部分呢，应该是 2n 乘以 2n 减 1 乘以 2n 减 2 乘以 2n 减 3， 好，一直往下。那到最后是4乘3乘2乘 1。好，那在分子的部分呢？它是2的 n 次方，那也就是2乘以 2， 好，我把它写开一点，乘以2乘乘乘乘以2再乘以 2，OK。好，那在这边呢，我们发现呢，这个分子的2跟 2n 可以去做约分，好，那2跟 2n 减2也可以去做约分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个2跟 2n 减4可以去做约分。好，那最后2跟4做约分。2跟2约分，那约完之后呢，我们分子就会变成1。好，那分母这个咖啡色圈起来的部分呢，就会变成 n 阶乘。所以呢，好，就是我们原来这道式它会等于这边约完剩下 n 阶乘，然后剩下的部分是 2n 减 1 乘以 2n 减 3 乘以 2n 减 5， 一直乘乘于5乘以3乘以1，好，剩下奇数的。那分子的部分呢，因为2都约分掉，就会变成 1，OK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一题哦。我们知道 2n 阶乘分是 2n 啊，这对所有的 n 来讲，好，它都会大于等于零。好，那接下来就像我们刚所这个分析的哈，就是把这个偶数次方跟上面的2做约分。那约完之后呢，我们的分子就会得到 1， 那分母就会得到 n 阶乘乘上 2n 减 1 乘以 2n 减 3。一直乘乘以3乘以 1，OK。好，那当然啦，这一道式子啊，它会小于等于 n 分之一。好，那我们想要干嘛呢？因为我们 an 它的极限它并不是那么好算，所以我们要用甲几定理。好，那现在我得到我们的目标它是介在0跟 n 分之一中间。好，那显然啊，0是个常数，那所以说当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 ，limit。0它做出来是0。那如果最大的这一个它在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极限也是0，那我们就可以用甲几定理去说明我们的目标它的极限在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它的极限也会是0。好，那现在呢，因为 n 分之一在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这极限显然是0，所以说我们的目标它在 n 趋近无穷大的时候极限也是0。好，那既然极限存在的话，这个数列呢它就是收敛的。